哇塞，莲花种，我们看到的就是缘分。看一下这条朵朵，你看它紫比多情，这个呢是一个大贵妃，而且它是一个冰湖雪碧飘花的，它里面还有雪花棉，就是我们经常听到的莫西沙那种含口的雪花棉，也是干的状态看啊，大家可以看到它是一个湖水粒的，现在是夕阳，所以说它照有一个黄光，但是你还是能看到湖水粒，还带有飘花，看到吧？里面这样一丝一缕的绿色就叫飘花，然后还有雪花棉。来评论区告诉我，你认为这是木纳雪花棉还是莫西沙雪花棉？别要只是说哦，要说原因，19200，哇，透水透光了，好漂亮。Nice。这朵都出水了，来看看是不是您心中想要的效果。嚯，又是二大贵妃，姐，这一条是我最近两个月看到最大的贵妃了。大贵妃，看看雪花棉，暴风雪花棉很明显。过来这边光哈，光那么强，哇塞！像一汪湖水一样，所以怎么才叫冰种呢？要透吗？不是，要像这样水分十足的。看看它里面细节的雪花棉，而且这个飘花绿油油的水光，碧波荡漾，